嘿，大家伙儿早喽！6月8号星期六，周末了，对吧？那这周末休3天，是不是？开心的周末。那我今天又出来跑步了。像昨天那个强度，就对我来说，当时肯定是累的。累的原因呢，就是没能量了，肌肉的耐力不太行了。但是呢，和跑完一场比赛来比，完全不能比。今天几乎没有肌肉酸痛，一点点。如果要全力以赴去比赛，参加一个半马，哪怕那第二天浑身也特疼。今天咱们就聊聊昨天这个50公里。昨天跑完实在没劲儿了。那好多时候疲劳是当时的，其实昨天在烘焙店吃早饭，吃到一半基本上就缓过来了。而且之前受伤的地方也没有再严重。昨天跑到40多公里的时候有点疼，我还挺担心。其实要是不疼，昨天就跑60了。行，那一会儿咱们再聊啊。好多小伙伴问昨天的补给，昨天大概说了说。昨天我出发比计划早，之前跟家属说好的是我5点起跑，然后他7点多来找我，带上吃的和喝的。但是我昨天4点就出发了，就导致我带的吃的不够，我也没有多想。我昨天带了1管能量胶出来的，就没有带其他的。你昨天的喝水都是在这儿完成的，就我前面有一水管子，看，这专门喝水的。昨天15公里喝了第一次水，然后差不多之后平均10公里喝一次，一次大概喝不了多少，但是比比赛的时候多，因为比赛那一杯其实就一点儿，所以比赛是5公里喝一次。然后23公里吃了第1个能量胶。其实我正常自己训练，像昨天那个配速，我23公里的时候平均配速大概是4分28，对我来说压力不大。累肯定是累，但是强度不大。它跟比赛就不一样，比赛基本上我8公里就吃第1个。昨天是大概过了半程，开始觉得有点累，就半程马拉松的半程，然后吃了1个。那时候吃完距离7点还好长时间呢，之后就只能忍着了。之后就一直没吃，就保持大概10公里左右喝一次水。等于家属来之前又喝了2次。这3次喝水我都停表了，大概加起来10多秒、20秒。那个，然后家属来了之后，我基本上已经是39公里了。第一次碰到他，39公里碰到他没有吃喝，什么都没有，因为我想着直接跑完马拉松停下来补给。之后就是跑到了42.3公里，然后停表了，停了大约2分半。这2分半发生了什么呢？我吃了2口家属买的面包，然后喝了1大口他买的冰咖啡。之后那次在东京马拉松博览会，我去观赛那次领的那果冻宝矿力那个有110千卡，我给干了。然后喝点水结束了。然后之后就又是
没有补给跑完了50公里，这是昨天的补给。然后有小伙伴问穿 160X 5.0 Pro 衰减怎么样？没有衰减。为什么没有衰减呢？它是因为这样，就是马拉松跑到最后，其实一方面是肌肉的耐力问题，更多一方面是你肌肉没劲儿了，就是你还能动，但是你使不上那么大劲儿，导致你觉得哎这双鞋没劲儿了。所以鞋的衰减一大半是人的衰减。像昨天的情况是，我肌肉还有劲儿，就我还能加速，但是我疲劳了，就我耐力可能就没能量了。因为昨天的补给不科学不规律，所以我基本没感受到鞋带来的衰减。但是实话实说，穿这种很硬的很有劲儿的竞速鞋跑长距离，脚踝的压力挺大的。之前我评测这双我今年穿的匹克 UP30 Elite， 我说它对脚踝要求不高。我那次穿这个跑京都，跑那个全马，但是上次比较慢。但是你看我今天在疲劳的情况下穿上它，我觉得脚踝比较轻松。但是换来的代价是呢，第一它比较沉，第二它没有那些竞速鞋那么有劲儿。所以到时候比赛的时候会再调整吧，还没想好。然后还有比较大的隐患就是，你看昨天我跑完才8点，最后那1个小时我觉得已经很晒了，很热。昨天跑完以后，不是跑完以后，跑完那个马拉松之后，我停了2分多钟，就导致什么呢？身上的汗都干了，然后就是都是盐的颗粒。然后再起跑的时候，最后几公里，像腋下什么的就容易有那种摩擦感了，所以这是个问题。也就是说，比赛的时候到特热的中午，那我有可能会走几步。到时候这问题怎么解决？不知道赛会有没有水能冲一下，这还没想好。但是昨天我什么防磨的东西都没抹，因为我那防磨膏用完了还没买，得去买了。衣服跟平常穿的稍微有一些不同。第一是我的最后一双5指袜也坏了，就穿的普通袜子，迪卡侬的也没问题，就是完全没有磨脚。说白了还是强度不够，就是速度不够快。你速度不够快，你的动作就比较的不会变形，也不会较劲，所以就不会磨脚。第二是半弹，我穿了比赛穿的半弹，就是 Nike 那种它薄的，没有穿轻功和菲比特。还有在比赛的时候应该也会穿那个，因为我觉得就是这裤子稍微厚一点，你放大到100公里都是很可怕的。然后我可能半程的时候会换一顶帽子，帽子那个戴了50公里之后，一是出汗，二是就觉得呼的慌。然后是相机拍摄设备，昨天我试着全程拿了X4，全马之后我把X4放下了，最后几公里什么都没拿，我觉得还行，就不带自拍杆手持，只能说没有那么大的影响，但是肯定是有影响的。所以比赛的时候肯定不能拿100公里，我觉得。所以呢，就是2个问题了。一个问题是我先拿50公里，放在50公里的存保点，还是说50公里的时候再拿？第一个方案比较保险，肯定可以拍，而且有盼头。
第二个方案呢就比较冒险，因为如果是第二个方案的话，万一到50公里的时候我累得不行，不想拿了怎么办？就真的我觉得特别期待 Insa 360能出一个给3代的那种模仿2代的电池仓，就只是充电用，就真的完美了。那样的话我不拍的时候收纳进去也不担心，甚至它如果只做一个电池仓，甚至可以做成防水的。不知道有没有第三方厂家能做，因为其实他们做的挺好。那3代刚出来没多久，Insa 360的小伙伴就给我发了一下，他们那背后那几个触点的是干嘛的，就可以自己 DIY 的。要有这么一东西就挺好的。跑长了就觉得相机还是越小越轻越好。还有一个有意思的就是，昨天我努力几乎把大阪城里每一条路，除了通向天守阁的那一片没有跑以外，都跑了一遍，也就没再考虑爬升。所以昨天也跑过那个大坡，然后也跑过完整的圈儿。因为大阪城跑完整的圈儿，爬升就挺多的。它是那个西南角最高，等于你怎么样都要爬上去。然后回去就没什么。昨天跑完在烘焙店吃了他的早餐，吃了一片吐司，然后几口家属买的面包，当然还有那个巴掌大的小披萨，吃了半个。然后吃了点他那个早餐套餐里的沙拉菜，没吃鸡蛋。然后中午晚上都是正常吃饭。因为确实是像昨天那个配速，我真的感受到了把绝对速度提高的福利和好处了。就是你看，我比我的绝对速度，我说的绝对速度就是跑5公里或者6公里的速度，慢1分10秒。然后我比我的马拉松比赛配速慢45秒。在这个速度下，我身体的压力就不大。但是如果我只能比我的马拉松配速慢20秒或者30秒，那压力就挺大的。所以怎么说呢，就是耐力能力是积累的，这个没问题。但是像这种长距离的耐力，如果不像野口先生那么练，基本上是积累不到的。就是对我来说，50公里就是全新的距离，它是积累不到的。那如果你的速度能力还行，你就不会有那么大压力。这是我不成熟的小观点和经验，虽然我只跑了1次。所以以后如果我参加50公里组别的比赛的话，我就可能会像马拉松那样跑了。其实昨天第一个全马不慢的，昨天第一个全马3小时09，我之前的计划是3小时20，但是跑起来体感还好。昨天还上过一次这个大坡呢，今天不上。所以你看，我今天在疲劳的状态下，我差不多跑现在这个配速也是很轻松的。现在这配速就比我的马拉松比赛的配速慢1分多钟了。
至于真正到比赛的时候我是怎么想的，我觉得我会在赛前可能再试一次20-30公里，按照4分45去跑，换一双鞋。比赛的时候我比较期待的是可以在4分45的配速启动，然后争取能维持下去，还是前面不要快。你看昨天跑完50公里，我想的是如果在50公里那个大的休息站做好补给，然后之后呢缓一缓走一走，之后还有一个马拉松等着我。昨天50公里用了3个小时50分钟，就加上停表的时间，如果不加停表的时间是3个小时47分钟，我们就按4个小时算，后边还有一个50公里，所以破8是不可能的，破8就是业余大神了。那就有，就这种比赛就是得积累，得有经验，得有超长距离的训练，我都没有，那破8是绝对不可能的。830呢，我有一半的机会，我觉得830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全程的平均配速是5分钟以内，就8小时半。但是我觉得这个目标对我来说压力比较大，我还是决定就顺其自然，开开心心的玩。因为我觉得野口先生那么努力的训练，他肯定比我强。大河原先生的鳗鱼饭，我估计还是保不住。野口先生这周日计划凌晨2点在这儿跑60公里，因为他早上9点要上班去。我肯定是不行的。当然你说最后还有一个全马的时候你会怎么想呢？怎么调整心态呢？心态是这样的，就对我来说，我不太可能一个全马慢过5个多小时，绝对不可能。所以呢，我估计我会在9个小时以内完赛，差不多吧，不能再慢了，我觉得。因为对我来说，就算累了，我调整调整，走一走，可能还行。但是吧，其实也有隐患，就是你累了走，不一定还能跑得起来。有时候就是一停再起就不舒服了。昨天我也经历了这个，全马之后停了2分多钟，再启动的时候，刚开始觉得好多地儿都在疼，但是跑了几百米就好了。这可能也是超级马拉松的一部分，因为我觉得，就算破8的大神们，可能也不一定全程都能一步步走，因为破8也就是4分多少，4分50，可能是，除非你能破7。但世界纪录好像是6小时0几分钟，那种肯定是走不了路，那种得全力以赴，差不多3分30多，3分40。行吧，我折返一个就回家了。今天的任务是跑，但是千万不要受伤就好了。有时候肌肉的疲劳跟损伤感觉不到，但是它就在那儿。那么训练之后见，加油干，加油干！嘿，6月8号星期六清晨6点32，晨跑结束。今天调整，今天跑了12公里，平均配速5分02，最快1公里4分34，平均心率133，也差不多。你野口先生跑这个配速也是133的平均心率，但是他那133是80公里的和60公里的。我昨天跑到马拉松之后，就是快到50公里的时候，有可能是累了，也有可能是热了，因为昨天也比较晒，心率比我平常跑那个配速要快5下左右。
但是确实是挺晒的，所以到时候还没想好要不要防晒呢。但是我从来没有涂过防晒，一次都没有，这也得试一试。反正听大河原先生的经验和建议吧，就天热的那几个小时呢，缓一缓，然后不热的时候呢冲一冲，最后呢冲一冲就行了。我也觉得是，所有比赛其实都是这样。你最后的那，比方马拉松就是最后的10公里，像这种比赛最后的20公里，如果你已经煎熬的不行了，就必须得一直走路了，那确实是心态挺炸的。所以还不如中间缓一缓，是不是？行，体感还行，今天真的还行，没有明显的肌肉酸痛，就有的小关节有点疲劳，然后跑起来脚底板有点酸，也就是这样了。然后受伤的地方完全没事儿，大家放心吧。也给我一个不错的经验，就是这种伤了之后，比方像昨天我跑到50公里，跑完50公里的时候，受伤的地方呢是要比就右脚是要比左脚疼的那个地方，然后也按压也有疼痛感，但是一天就好了。行，那就这么着，今天下午北京时间1点半，咱们还是直播间见，好吗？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咱们今天下午和明天都再见，加油干，加油干，拜拜。